桌子姐姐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啊！你们有听到什么声音吗？好像是怪物在流口水的声音。好可怕！别害怕，你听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啊，原来是水龙头滴水的声音，吓死我了！啊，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好像是怪物在吼叫！啊，救命！别害怕，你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哈哈，原来是窗户没有关好，是风的声音，吓死我了！你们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好像有个怪物在靠近我！呀，太可怕了！别害怕，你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原来是钟摆的声音，吓死我了！请看下一集。